一只傻鸟在车外避雨，可它却避了个寂寞。淋成落汤鸡的它已经无法飞行。好心小姐姐将它带到车内，没想到这家伙不肯离开了。无奈下，只能用毛巾抱着带回去，打算将它毛发全部烘干，再放回大自然。小家伙特别乖巧听话，面对吹风机也不害怕，冥冥中感受到了小姐姐的善意。不管怎么赶它都不为所动，牢牢抓住小姐姐的手指不松开。好在这家伙很好养活，每天给它投喂点米糊就很满足。仅仅相处几天就喜欢上了这里的环境，每天在房间里不停地探索。起初小姐姐以为自己捡到了一个宝，不仅漂亮还特别听话。然而最后傻鸟的报答方式让小姐姐欲哭无泪，简直有种想将它丢掉的冲动。为了让它感受到这个家的关爱，小姐姐经常会买各种玩具逗它开心，而小家伙时常会用一些搞怪的动作来回馈，整个家里充满了欢声笑语。虽然不知道是什么鸟，但这家伙真的很厉害。这种木棍轻而易举就能拨开，然后擦在羽毛上，怎么甩也甩不下来。面对小姐姐的嘲笑还很害羞，立马跑到鞋架里藏起来，掩盖自己的尴尬。原以为这种快乐时光会一直延续下去，不料小家伙慢慢开始变得调皮起来。家里的凳子硬生生被他给啄烂，不管小姐姐如何劝阻都无济于事，甚至还会回头想要攻击。要是刚买的杯子被他发现，不出1分钟准会粉身碎骨。明明别人家的鸟都很乖很听话，可到小姐姐手里却变成了一只会拆家的哈士奇。每次看到小姐姐在工作，这家伙就会跑过来捣乱，好好的键盘几乎每天都要遭受一次拆卸。就连刚买的壁画，小家伙都能一点点用嘴撕碎，只有将它关在罐子里才会安静几分钟。可小姐姐又不忍心看到那副委屈的表情，没想到放出来就叼着主人耳朵不松嘴，面对责骂反嘴就在小姐姐手上啄一个洞。不仅如此，他还是一个小吃货，不管是柠檬还是苦茶都不放过。每次看到小姐姐吃东西，这家伙就会飞上去抢夺，仿佛这个家他就是老大。更离谱的是，这家伙还会自己开水龙头洗澡，经常把家里弄得跟水牢一样。这种又爱又恨的报答方式，小姐姐每天都在无奈中度过。虽然方式有点费家具，但这段缘分独属于他们之间无法复制的陪伴印记。